心蔡徐坤最近陷入桃色事件，名声和形象全都彻底崩塌。不过先前安排好的在新加坡举办的演唱会则如约进行，现场依旧人山人海，人气似乎不受影响。因为这是他陷入争议后首次公开亮相进行活动，因此备受外界关注。当晚他似乎心情欠佳，话不多，笑容也少，直到接近演出尾声时他才向粉丝们鞠躬，轻声的表达歉意，甚至还一度哽咽。台下粉丝也立刻回应表示会永远支持他。不料这段道歉影片曝光后，有眼尖的网友发现当时他并没有摘下耳返，这意味着在那期间他根本听不见粉丝说的任何一句话，引来不少网友吐槽他道歉声明是跟着工作人员在耳机里的指示进行的吗？这是一场安排好的作假秀吧，真的很令人傻眼。Bye.